林市民活动中心整修工程正式完工启用。这栋建筑从84年落成后，到去年才重新整修，把旧建筑空间改造优化成适合长者的无障碍场所，并且增设空调、厨房跟办公室，斥资1486万经费，变成全年龄适用的活动空间。那我们设置了新的厨房、新的无障碍电梯，那也优化了灯光、照明跟舞台。那希望能够成为社区的大客厅，那也是一个友善的厨房，好，将来可以设置关怀据点，那同时哦也可以让社区的班队哦在这里使用，那楼下一样保留做幼儿园来使用。那这个活动中心哦，从这个争取到现在，那么历经了好几年，那终于能够今天启用。那我是希望所有的社福设施都能够可及性高一点，友善度高一点，多元的功能可以多一点。大林活动中心过去只作为社区会务及公益性活动使用，使用率不高。去年由里长接手后争取改造，未来将作为社区 C 级长照站以及关怀据点使用。里长也会有效运用，成为社区发展的重要据点。还有我们的那个电梯啊，还有长照厕所、男女厕所重建啊，那这些的设施整个改变，然后另外增设我们的音响，还有包括我们的幻灯片啊，那都是全新的，也花了50几万。那所以今天的厅舍的对我们的市民的运用以后是非常好的。那接下来今天是我们的大林市民活动中心的启用典礼，那我们启用典礼完了以后，那希望我们开始就要做我们关怀据点出设。大林市民活动中心一楼仍保留给幼儿园使用，二楼则是作为里民跟长者共餐、集会跟关怀据点使用。市府也在关怀据点增加用药咨询、复健跟老人体适能等服务，提供长辈跟地方更优质的长照服务。记者赖伟一投影报道。